今天过来修个空调，这个空调今年夏天刚安的，也不知道用户找谁安的。现在反正是找西西找不着了，坏了。现在打直热一点温都没有，出管都是凉的，压缩机在运转，大3P的，冷媒 R22的定体圆柱，感觉一点福没有了。这种空调安装的时候要注意，帽一定要拧紧，拧不紧的话，这喇叭壳很容易漏，因为它这种管特别硬，有可能铜含量少一些，典型没有氟了，要不里边吹的比自然风多少热一点，因为里边开始辐热了，只是辐热的温度，还没水的温度高。这管应该它没氟了，但是看外机，外机挺干净的，没有漏油的地方。上内机看一看，内机喇叭壳，这个空调没安过来，不一定安好。现在把空调关了，接上压力表，静态压力6个压多一点，显然是缺氟，正常应该达到11、12个压静态压力，这氟最少缺1半以上。刚才检查了一下，内机喇叭壳有点松，按这个空调嘞，如果干美的格力的，一般都拧不紧，因为它这个铜管太硬了，这可劲拧了，使劲拧才行。内机的松帽让我拧了好几扣，拧不紧的话就容易慢撒气儿，夏天用了没问题，到冬天缺氟缺1半。现在打直热，把丝绒阀线给拔了，拔了以后就制冷，往里加氟，3个压。里边吹风了吗？没有吧？没有。3P 空调 R22，1.75公斤，要是格力的得加到2.5公斤。它这个外机片管啊是6个的，并不是9个的，管很细，所以用氟量也有点少啊。现在切换到制热了，看看能打到几个压。12个压，氟应该不够，不过粗管立马烫手了，已经开始预热了。氟加完以后，空调制热效果特别好，完全没问题。冬天加氟，大家最好定量加氟，看压力加的话，也要看高压压力。好了，本期的视频就给大家分享到这里，咱们下期再见。